各位好，我是吴为，欢迎来到航咖。这一集呢，继续跟大家来介绍一款轻型运动类飞机，它的名字叫做 FM250。这架 FM250呢，外表看上去非常的光滑，它是一架复合材料的飞机。那这架飞机呢，是一个下单翼前3点起落架气泡式座舱的这么一个结构。FM250轻型运动类飞机引进自捷克，已经实现国产，长6.04米，翼展7.8米，高度2.16米，有效载重295公斤，15米越障距离290米，巡航速度220公里每小时，最大航程1200公里。大家可以看得出来，这个机头非常的尖，他们在这个气动布局上呢，会有一些考量，就是尽量的减少飞机的风阻。3叶的螺旋桨，然后呢，这有2个进气口，这有一个散热器。那这个地方的发动机舱，这里面装配的是台罗泰克斯922的100马力的绿盖发动机，同样也可以使用95号的普通汽油。它的这个机翼呢，是从这个地方，你看到没有，有一个接口，2根机翼有翼梁，然后直接在这个座椅下边对接这样的一个结构。这个油箱盖就很有特色了，专用工具才能够打开的，所以你可以用很少的力去动它，说明这个飞机在操纵上应该是非常灵活，而且杆灵敏度非常高的。整个襟翼收起来以后是非常光滑而流畅的。这个红色的空框的区域呢，是一个整机降落伞。现在有越来越多的轻型运动类飞机都配备了整机降落伞，而且这是一个标配。这是它水平尾翼，这是升降舵，方向舵跟这个前轮是联动的，所以在地面的时候不能去动它。这是个调整片，踩着这个登机踏板，咱们就可以直接登机了。这是它的驾驶舱，整个驾驶舱呢也是2个座位4点式安全带，而且这个座椅啊，你发现没有，它是个 U 型的，一个全碳纤维的，非常具有运动感、时尚感的一个设计。它的整个仪表的布局啊，我觉得也蛮有特色的。它是指针仪表加这个电子显示于一体的一个仪表，这是一个空速表。但是它这个中间，如果说我通电以后，它也会用数字的方式来显示当前的速度。高度表，这个呢是一个多合一的仪表，它不单有姿态仪、航向高度、速度、上升下降率，它都能够在这个小小的仪表当中来显示，整合了非常多的功能。发动机的参数的仪表、侧滑仪，还有磁电机开关以及点火开关、座舱加温，还有备用电源以及这个低压警告，它整合的非常的全面。这个是一个660的一个手持的 GPS，2个电台相互的备份，音频操作面板，这是一个应答机。这个里边一进来呢，你就会发现特别亲切是啥呢？很多电门开关啊都是中文的字幕，这个对于新手学员来说，这个界面上是比较友好的。它既是开关，它也是跳开关，看到没有？有白有黑。我们再来看它的主要的操纵装置，这是操纵杆，这是驻停刹车兼刹车，然后这是油门啊，这是一个拉杆式的配平啊，然后这个就是襟翼了，这个襟翼拉起来。起飞位，拉起来，着陆位，这个红色的区域啊，这是一个降落伞的拉环。那接下来我就要坐进来了，坐进来到底这个飞机有没有很好的坐姿呢？哇，这个 U 型的，坐进来以后我感觉这样的话有点半躺，我要是正开飞机肯定就不对了，姿势不对了。首先我要保证啊，蹬到舵，然后呢很能够顺利的操纵这个操纵杆，然后驻停刹车，这些电门我要伸手能够触摸到。操纵到这些装置，我大概应该是这样的一个姿势，可能会相对比较舒服一些。要么就是调整座椅，前后调整；要么呢就是调整方向舵。但是这架飞机呢，方向舵跟座椅都不能调整。如果要驾驶它，只能用另外一个办法，就是大家看到的，似乎跟飞机没有关系的靠垫。有了靠垫以后，我这个坐姿应该就是能满足我正常驾驶这架飞机。就是你看最远的燃油泵的位置，我能够碰到油箱的切换、驻停刹车、油门、襟翼还有蹬舵，都能够正常的使用。好吧，这就是这架飞机静态的部分，先跟大家介绍到这里。那么下一集呢，我们将把这架飞机飞到空中去，感受一下这架飞机的性能。下期我们再见。